小胖，你喜欢吃烤鸭？今天俺们没得鸭，我给你吃呢，不用害怕啊，他没得鸭。好嘞，好吃吧？哎，妈，小胖偷吃烤鸭，你看看，他偷吃烤鸭，怎么又偷吃烤鸭呢？他吃了2块，我看了。小胖，别再偷吃了啊！谁要吃的？啊，谁要吃烤鸭的？啊，哪里个谁呢？谁要吃的？谁要吃的？又不能吃了啊！你怎么偷吃了？啊，这偷吃2块，你不我就不承认。又别吃了啊！你想走？回来！你怎么又生气了？啊？你不发错我就不告状了呢，谁给你发错了？原谅我吧，对不起，对不起，哎，对不起，你原谅我，对不起，哎，你原谅我。